本台记者将持续为您报道。唐宁，你以为这样就可以和我订婚吗？唐宁，你叫我唐宁？你刚好什么呢？快给我解开，下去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就当这是个梦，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喂，唐宁，你先给我解开。喂，我们唐家的姑娘是嫁不出去了吗？还要用这么低级的手段？跟我回家！谁让你放开我？怎么跟你哥说话呢？真是给你惯坏，唐宁。你穿成这样来这种地方，唐宁，丢不丢？这张脸怎么会变成满是黑料的十八线艺人唐宁？我可是双料影后啊！这一定是个梦。王念，你快醒醒！娘娘，你怎么了？快跟我回去吧。没想到这唐宁居然是货真价实的富豪千金，唐家的女儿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丫头，你未婚夫来了，他要见你。不见。不行，不见太无聊。哎，我换衣服。你不要太过分了。说吧，什么要求？简单，你和我解除婚姻。白总，白天是我妹太失礼了，现在给你道个歉。快，快给人道歉。我今天来，是为了跟你谈收购圣妃珠宝的事。收购圣妃？你为什么要收购圣妃？如果你肯求我的话，倒也可以放过圣妃。白涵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说吧，什么要求？简单，你和我解除婚约。白涵，婚约是双方长辈都定了的事儿，这个可解不了。接下来就两件事，收购圣妃或者解除婚约。白涵，你不要欺人太甚。哥，我愿意取消跟白总的婚约。娘娘，这件事你没有必要受这么大委屈啊。强扭的瓜不甜，解除婚约还彼此的自由。妮妮，你看我给你准备了什么礼物。我觉得强扭的瓜不甜，我们还是分手吧，还彼此一个自由。或许会有一个条件。说。扶摇影视以后所有的影视资源必须优先给我。你超越不了陆念。我超过叶言飞就可以了。我只是觉得陆念的死有些蹊跷。我现在是唐宁，那真正的唐宁去哪儿了？难道也和我一样？我到底是怎么了？丫头，你要的东西。谢谢哥。还有这个苏维氏葡萄紫烟酰胺片，你怎么知道我爱吃的？你是失忆了吗？你天天都在嘀咕这是你的幸运星。我还记得几个月前去看你的拍摄现场。哎，唐宁，像你们明星每天在外奔波，怎么做到皮肤还这么白皙透亮啊？是有什么小秘密吗？其实我以前不太注重防晒，导致肤色有些不均匀，然后我被一个美妆博主安利了苏维诗葡萄紫烟酰胺片，以后就是它啦。再加上自己开始注重防晒，内服外用，才变成现在这样的。像我们这样经常日晒，坚持吃也能美白吗？当然可以了。苏维诗是在他们家很火的葡萄紫上做了全面的升级，添加了烟酰胺成分。烟酰胺能够帮助我们很好的均匀我们的肤色，让整个人气色看起来更好。你回头试试就知道了。丫头，问你个事儿，为什么那么关注那个影后啊？是因为百寒吗？我只是觉得陆念的死有些蹊跷。网上说什么的都有，有人说他酒驾肇事，有人说他是精神分裂，还有人说呀，他是因为听到了你和百寒的婚约自杀的。这帮人
说什么的都有。前段时间林浩宇也发微博，也说过这事儿，说陆念的死背后肯定有人捣鬼，被网友天天黑啊。丫头，听哥一句劝，这事好奇归好奇，千万别趟这趟浑水。嗯，听话。下面插播一条新闻：新晋影帝林浩宇不堪网暴重压于跳楼自杀。嗯，此时正站在星灿娱乐大楼的楼顶，救援队正在赶来的路上。现场情况，本台怎么回事？持续为您报道。哥，你有户口本吗？你要户口本干嘛？着急。林浩宇，我们有时间就去领证。好，你这胡说八道些什么呀你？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林浩宇，不就是我爸妈不同意结婚吗？你至于寻死觅活吗你？唐宁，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呀你？你要想死，你就上楼层高点的地方，这才六楼。哎、你在这摔个半死不活的，我还得照顾你呢。你想红想疯了吧你？我跟你有什么关系啊我？我。大爆料，走。这个是你爸妈给我的户口本，我们有时间就去领证啊。哎，白总。肉你查的东西怎么样了？这是圣妃珠宝的所有资料。林浩宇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要带我去哪里？陆念的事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是不想说还是不敢说？唐宁，你快放我下去！后面是傅展鹏的人。傅展鹏，唐宁，这件事跟你无关，我不想你受牵连。你快放我下去！抓好安全带。解除之前，唐宁仍旧是没有分歧。我是你啊，就不能给我省点心？要不是百寒及时赶到，你有几条小命够你这么瞎折腾了？哎呀，哥，你就别担心我了，我这不是没事的吗？放心，我福大命大，死不了。反正死过一回。车撞死都要被你戳死了。好了，臭丫头，我这是关心你，哥着急。好了，哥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你担心我。哎，林浩宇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他没事。哎，我说丫头，你是不是看上那个小白脸了？我看上又怎么了？他难道比百寒差吗？照顾好唐宁，他的事我随时知道。还有这件事情，务必查清楚。好的，白总。婚约没解除之前，唐宁仍旧是我的未婚妻。这些人还真是没有把我放在眼里。丫头，你真该收收你的性格。你看这微博上，说什么的都有。我看看，你自己看。震惊！18线女星拿下影帝。这个世界变了，黑料女王包养亿万富翁。小姑娘出车祸，亿万富翁影帝双双到场。这些网友可真行，我要是不好好震惊一下世界，都对不起这些键盘侠。你这又是什么花火啊？当然是开记者发布会喽，满足他们的好奇心。从现在开始，一吐夜言飞。我只是还我的朋友一个清白。叶小姐，听说您和唐宁小姐要竞选我和我们的女主角，请问是真的吗？朱敏芳呢，已经和我们接洽过了，他们啊都对我非常满意，所以我对这次我和我们的女主角的试镜，我非常有信心。叶小姐，网传已令林浩宇被曝与您关系斐然，请问这是真的吗？林浩宇曾追求过我，不过我当时已经拒绝了他，只是我没有想到我姐姐陆念喜欢林浩宇。唐宁来了，快看！是唐宁，真的是唐宁啊！赶紧过来。唐小姐、林先生，听说二位正在地下热恋，请问是真的吗？先别着急，各位，今天在场的所有人必定来有所知。林浩宇这么不听话，
我既然能把他捧上神坛，那自然也能将他摁下地狱。我只想看见他的黑热不轻易啊。另外，从现在开始立马夜言飞。大爆料啊！叶小姐，请问刚才那段音频是真的吗？这个音频是假的，我的代言和商务都是靠自己。唐宁，你这是在污蔑我。关于这段音频以及水军的购买记录和所有通话记录已交给警方。归警方。申警报。唐宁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只是还我的朋友一个清白而已。我可警告你，跟我做的女人没有一个好下场。比如陆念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叶姐姐，送你一句话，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难道他知道了些什么？不可能，这件事除了傅展鹏应该没人知道。唐宁，怎么样，今天的好戏精不精彩啊？谢谢你啊。就这么简单？我想知道陆念的事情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是因为傅展鹏吗？你是一个聪明人，应该懂得知道的越少越好的道理。你这辈子可都甩不掉。我跟你现在就要去。我知道，就这样。唐小姐，是将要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劝你马上断了收购盛飞的念想，否则。否则怎样？我们现在还没有正式解除婚约，如果我不愿意的话，你这辈子可都甩不掉我。我告诉你，现在这样挺好。放开我。收购盛飞是你哥想要用公司换你的自由，但是我没同意。所以你并没有收购盛飞珠宝，我们打个赌。赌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为期三年，我帮扶摇影视拿下大满贯，并且帮你们赚到20亿。如果做到了，白总必须同意三年后还我自由身。那你若做不到呢？如果做不到，盛飞珠宝我拱手送上。把唐小姐的资料还有我的通话传递给法务，制作一份对赌协议，还有通知唐小姐的经纪人尽快把她的 casting 资料送到我和我们剧组安排试镜。你算计我？一诺千金啊，我和我们剧组可是大制作，唐小姐务必拿下。我和我们剧组，网上都传风说你定叶妍飞做女主，你让我半路截胡，你是觉得我名声还不够臭啊？你要是觉得自己不行可以不去。区区一个叶妍飞，我怎么会放在心上？等你拿下这个角色再说吧。那你就拭目以待吧。不就是校园艺术节的表演吗？这有什么难的？你可别那么早说大话，等你先拿个优胜奖再说吧。你就拭目以待吧。是巧合吗？那是唐宁吧？天哪，真人也太美了。皮肤好白好嫩，气质真好。你是过来面试女主角的吗？对啊。我是剧组工作人员，能不能帮我签个名？好啊。你好，可以请教一下女明星是不是有什么黑科技护肤大法呀？我感觉你简直白得像个反光板哎。其实没有啦，我比较注重防晒和护理，平时呢除了做一些涂抹的护理，我就吃它，所以是葡萄紫烟酰胺片。这个我知道，上次看到一个女明星也在吃。对，我也知道。像我这边基本上都是人手一瓶，我平时出门拍戏晒得比较多，皮肤又是容易暗沉的，它就是我的小秘密啊。对对，特别是夏天，一部戏跟下来都快成黑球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那你试试它，它添加了口服烟酰胺成分哦，而且呢它里面含有高含量的原花青素，这两大亮肤成分它里面都有哦。种草了，送给你。哇，明星同款耶。你这么美的气质一定能选上女主角的。谢谢。对，而且人又 nice， 祝你好运。拜拜拜拜。
哇，现在直接到电商上搜索思维师也能够买到，我们一起囤吧。哇，好划算，买它。我是不能忍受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。唐宁，你是不是走错片场？女主角本来配角的试镜在隔壁。叶姐姐说话可不要过早啊，万一我选上了呢？就凭你啊？对啊，就凭我这张比你好看的脸。唐宁，就你那张绿茶脸也想选上大女主？我看你可别做梦了。我实话告诉你，这一次女主啊非我莫属。叶姐姐可要加油啊，万一被我这种十八线选上了，那你可就丢脸了。咱们走着瞧。林姐，我今天听公司同事们八卦，白总对网上出现的微博热搜好像不太高兴的样子。哼，见人就会断章取义罢了，小事儿。拿两颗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唐宁，感谢各位老师愿意给我这次面试的机会。哦，你穿这身装造是打算饰演男女主分手的那场戏吗？对。这可是整部戏里感情跨度最大最为深刻的一场戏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摄像开机，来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张天辰，你跟踪我？我只是来叫你回家吃饭。说人话。是，我是不能忍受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而且我想的。那正好，你无法忍受，而我却热爱自由，一拍两散，就此别过。玉溪。好，可以了，啊！这小姑娘的情绪爆发，表演方式居然和陆念如此相似，而且气质卓然，这不就是我们想要的女主吗？希望我们合作愉快。导演，你的意思是？唐宁，恭喜你！谢谢导演。不是，飞导，您这什么意思啊？小燕啊，今天几场戏试下来，觉得你不适合女主，觉得你应该试试女二。所以导演，你是要打定主意换人了是吧？今天辛苦，大家收工。你得好好把握这次机会。这个角色除了我，没人能演得了吧？哼，果然上了黑热搜啊！唐宁靠金主包养抢走叶仙女的女主，女王唐宁含泪讲述被土老板包养的心路历程。唐宁用实力展现娱乐圈的无下限。既然大家对我这么感兴趣，如果我不好好珍惜的话，岂不是辜负大家一番美意？有话直说。白总，星光电影节要开始了。想去？不想去星光电影节的演员不是好演员。刚演上一个戏的女主角就觉得自己是好演员了？哼，这个角色除了我没人能演得了吧。明星晚会的这个节目除了我别人还真演不出来。看把你给得意的。总之，我要去星光电影节，你会给我安排的吧？白总，你看什么？唐小姐，你有时间应该去看一下你的眼睛，看看座位上是什么。这是你什么时候？星光电影节的入场券可不容易拿的，你得好好把握这次机会。拭目以待。你是报上哪一代了？你自己记不清？这次机会，你梦境上线了吧？
老师，第一组剧照拍得非常完美，两位老师辛苦，大家休息一会儿。昨天晚上星光电影节，以这届玩偶的八卦程度，应该已经上过热搜了吧？反应有点快嘛。唐宁，这次星光电影节原本受邀嘉宾里面根本就没有你，你是傍上哪个大款蹭的热搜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叶姐姐，你柠檬精上线了吧？你，我先走了，叶姐姐，谁去拜？你最不应该出的就是拜。这是哪个哪儿啊？哥，你还没睡啊？昨天你在剧组那么一闹，你跟百寒的关系现在可是人尽皆知，你这婚约还想解除吗？你说的是昨天那个热搜啊？经过百寒这么一闹，倒是给我增加了不少好的人气。娘娘，你实话跟哥说，你跟百寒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哥，我又不是你想的那么不负责任的人，只不过呢，我和百寒有3年的对赌约，这3年他给了我很多好的资源，那我总不能辜负了人家吧。你最不应该辜负的呀，就是百寒。这是哪跟哪儿啊？我眼睛可不瞎啊，哥看出来了，百寒对你啊可不一般。同样的火坑，我可不会跳第二次。哟，什么风把白总吹来了呀？我昨天晚上做了个梦。嗯？梦见唐小姐。白总在梦里怎么会想起我的？算了，看见你啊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放心了。我还有点其他事情，我就先走了。医生，刀刃上有毒，幸亏及时就医，不然会有生命危险。天哪，今晚睡觉的时候身边最好有人守着，病情如果有反复马上跟我联系。好的，我守着他。刚才谢谢你。嘴上说说可不行，你想怎么谢我？你想我怎么谢？要不然就以身相许吧。我已经是你未婚妻了。这倒也是啊，如果你这么感谢我的话，我岂不是亏了？要不然你请我吃饭吧，正好我饿了。好啊，我请你吃饭。鸡汤来喽，这鱼在哪？你说请我吃饭就给我吃这个？哇，这家超级好喝的，我经常点的。林总助对我的喜好都没有这么了解，他到底是不是如意？这些都是我特别喜欢吃的，看来唐小姐有特意研究过我的喜好。完蛋了，现在受伤太着急，把这茬忘了。对了，我给你报名了一档综艺节目，名字叫《姐姐们的美好生活》，看来唐小姐有特意研究过我的喜好。完蛋，现在受伤太着急，把这茬忘了。全世界都知道唐家大小姐对你白总上心可不是一天两天了。来喝汤。对了、为了宣传我和我们，我给你报名了一档综艺节目，名字叫姐姐们的美好生活。我才不想参加这种节目，每天吃喝拉撒睡全都有人跟着拍不说，
还玩什么人设？可是这档节目国民欢迎度很高的，对你以后的热度和流量都有非常大的提升。对了，你呀，还有三年对赌协议在身，这可不是那么容易完成的。好吧好吧，去就去，谁怕谁啊，喝汤。柳念，像他这种女孩子不就明摆着要我们家的钱吗？心计的孩子，你看看他家的条件，还要拖着一个病重的妈妈。像他这种女孩子不就明摆着要我们家的钱吗？心计的儿子，醒醒吧。柳念，柳念，柳念。老师，我是这次综艺的统筹花花，住宿酒店就在前面，跟我来吧。唐老师，你这吃的是最近很火的葡萄籽吧？这个呀，是思维师葡萄籽烟酰胺片。最近外景太多，太阳太大了，一不小心呢，我就会有熊猫手。除了防晒呢，我还会吃它。难怪你的皮肤那么好，全身都白闪闪的。我上大学军训那会儿，黑到我妈都不认得我了，过了好久皮肤才恢复过来。早点遇到这款产品就好了。那你现在其实也不晚啊，这款是他家爆款葡萄籽的升级版，在原花青素的基础上增加了凝香亮白成分烟酰胺，还搭配 VC 和维 E 成分，能够帮助你皮肤自然透亮。你看我手臂啊，前段时间我是刚去完海边，看不出来吧？你呢也可以推荐给你的学妹们试试，夏天快来了，准备好哦，来你也试试吧。谢谢，我就要变美了。对了，一定要记得坚持吃，你可以先吃个两瓶看看。我们要不要先去那边看看？好像景色还不错哎。那边就是我们的酒店，走吧。今天要是不跟我道歉，我就不录了。就你这丢脸的演技，你还当演员啊？我们下面准备演这几场，来，摄像开机。浩宇哥哥，人家穿着高跟鞋不好走，你牵着我走好不好呀？叶姐姐，叶姐姐，你这样会传出绯闻的，还是女生跟女生在一起方便。唐宁，还是算了吧，要是我俩都摔跤就更倒霉了。我摔跤没事啊，连浩宇要是摔倒那可不得了了。唐宁，你为什么要推我呀？叶言飞，你不要太得寸进尺了。叶言飞，就你这拙劣的演技，你还当演员啊？唐宁，我知道你对我有意见，但是像爬山这么危险的事情，你今天要是不跟我道歉，我就不录了。不想录了，现在就可以收拾去机场。白总，已经让人去订机票了。谁说我要走的？我不走。叶姐姐，你确定你会做这道菜吗？不会的话可不要勉强哦。我当然会做啊，不会做菜还好意思来这里？张导，叶言飞公开作弊，节目组如果这么没有原则的话，我想我不录也罢。哎，唐宁，你不要闹了，这段要是播出去，哎，对你不好，大家会说你耍大牌的嘛。唐宁，你误会了，我刚刚就是手有些麻，怕耽误大家时间。唐小姐这道鱼做得不错嘛，跟谁学的？独门秘籍，无可奉告。那我可要尝一口喽。白总，小心鱼刺啊。有点烫。哎，给我。我来问你好吗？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吗，白总？哦，
味道不错，跟我一个故友做的很相似。白总，您既然来了，不如尝尝其他菜。对啊，要不先尝尝。不知道什么时候还能再有时间吃到唐小姐做的菜。今天我已经收工了，我有事先走喽，拜拜。唐宁，我不知道你有危险，你知道的越少越好。喂，丫头，你让我查的事儿，我查明白了。陆念死的那天下午去了一趟私人会所，监控我也拿到了，确实是个叶言飞没错。那天陆念见了叶言飞之后开车回家，路上出的车祸是吧？时间线上是这样没错。对了，林浩宇和傅展鹏之间的事呢？这个林浩宇啊，是傅展鹏一手捧红的，毕竟是王牌经纪嘛。林浩宇对傅展鹏一直都是毕恭毕敬，唯命是从的。哎，不过很奇怪啊，就在前段时间突然就不听傅展鹏的了，而且事事都要和他对着干。那他们关系破裂是在陆念死前还是死后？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林浩宇之前发过很多秒删的微博，好像都跟陆念有关。什么事？他说陆念的死一定不是自杀，一定要有人负责之类的话。唐宁，我就不信百事集团会要一破鞋当入门戏。这么晚了，你是找我什么事儿？林浩宇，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唐宁，你怎么会有这？那个时候傅展鹏想要杀你，是因为知道你跟陆念的死有关系，对不对？唐宁，我不希望你有危险，你知道的越少越好。林浩宇，你有什么难处，你大可跟我说。如果只是因为不信任我，好，我自己去查。哎，等等。我全都告诉你，但你必须答应我一件事，千万不能轻举妄动。好，我听你讲。我知道的其实也不多。陆念死的前天晚上，我听到傅展鹏的声音。只要他明天开车，你的这个眼中钉立马就能消失。站住！林浩宇，这么晚了，你在这干什么？我没事。我就是想问问我和我们男主角的事情怎么样。你来多久了？我刚来，但是看你在忙，我就今天太晚了，明天再说吧。好，我知道的也只有这些。我想把这件事讨回公道，可傅展鹏就是个疯子，他怀疑我知道真相，想把我也一起杀了。林浩宇，谢谢你。陆念要是听到这番话的话，一定会感激你的。我那天要是多个心眼儿，把这些事儿告诉陆念，他就不会出车祸。说到底啊，我才是最该死的那个。你别再自责了，现在最要紧的是提防傅展鹏。哎，唐宁，你为什么对陆念的事这么感兴趣？他一直是我比较敬重的一个前辈。哎呀，不早了，你早点睡吧，不要打扰，晚安。哦，来，别忙着吃，咱们先拍个照。特许定一个大量。您给百事带了一顶好大的绿帽。白总，您料事如神的，还会信这些？油腔滑调。我跟唐宁热搜那事儿，你赶快安排给我撤了。你这波操作真可以，之前因为跳楼的事情咱们热度下降，这下好了，让唐宁这么一搅和，咱们又挂热搜榜上了。唐宁是我朋友，你这样做不是让我坑朋友吗？你这是什么话，我又没让你承认，你只需要闭嘴就可以。那你让唐宁和百事集团怎么看我？你不理解也得理解，这是公司的决定，况且也是为你好。喂，唐宁，给你带来困扰真不好意思，我公司经纪人不让我澄清此次事件。我倒是有个好主意，不知道
你愿意配合不？我去，又有一个大量。哎，别忙着吃，咱们先拍个照来。我们也来一张呗。你们要拍吗？来，一起吧。来，3、2、1，茄子。哎，这什么情况？嗨，我这里有唐宁和林浩宇的最新实锤照，比上次那个劲爆多了，你要不要买啊？说价钱。80万。可以。我去，这年轻人。来，继续吃，继续吃，来，快，刚挣80万，我请你们吃。嗯，你让我想起了一个人，很重要的人吗？很重要。心仪，菲姐，这就是你的靠谱下线，花了80万买的重磅实锤，就是一堆剧组工作人员撸串的照片。菲姐，您别生气，我也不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。还有啊，你的钱都打哪去了？我怎么会收到了天使儿童基金会的短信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当时加的不是这个账号。蠢货，被人耍了都不知道。叶姐姐，不代表那些小朋友感谢你的爱心，祝叶姐姐早日当上影后。唐宁，你们有什么话要对我说吗？网上那些照片是怎么回事啊？昨天大半夜的又和林浩宇在一起鬼混。你自己看。公司已经发文澄清了，那些照片是你和林浩宇新剧的剧透。新剧剧透？我让人专门为此买了个剧本，还有，你就是这么看我？你说的是真的？不过你说让我演我就演吗？演不演随你，你自己考虑好。有一种代替，交换最初的相遇。你让我想起了一个人。很重要的人吗？很重要的。你呢？下雪啦，你看。你还没告诉我。陆念，是你。白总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吧。妈，我是不会和陆念分手的。百事集团的财产，我不要也罢。你执意要和陆念在一起，我就没你这个儿子。乖儿子，你看看他家的条件，还要拖着一个病重的妈妈。像他这种女孩子，不就明摆着要我们家的钱吗？醒醒吧，儿子，醒醒吧。陆念，无法开口，你给我回来。陆念，唐宁，生日快乐。你在哪儿？在外面。说详细点。在外头跟朋友玩。我去接你。找我干嘛？工作上有点事情找你。白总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吧。反反复复，就让我一个人去压抑沉迷，然后又清醒，你无需揭晓我的秘密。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，大美女。谢谢。生日快乐，唐宁。哎，
这几个月拍摄辛苦，赶紧吃蛋糕。宁姐，生日快乐！白总特地为你准备的生日会就等你了。吃蛋糕啦！宁宁，奶油沾脸上了。哇哦！打开。哇哦！天哪，好闪！跟我回家吧。盯着我看干嘛？分给你们，分给你们。给你。你给我四维师葡萄紫烟酰胺片干嘛？分给你的女朋友们，这样她们变得更漂亮。果然还是你懂我。陆念，要说这个宁宁吧，我还真满意。哎呀，就是这份工作总是抛头露面，一点都不够体面。看吧，你美的，上次你美成这样的时候，还是知道陆念那丫头没命的时候，就差没去放烟花了。哼，别提那丫头，陆念啊就是扫把星，小小年纪啊，把她妈妈都克死了。阿姨，宁宁啊。你上次跟那个男演员不是真的吧？以后不能这样了啊。如果啊能退出娱乐圈，那是最好的了。阿姨，当演员是我从小到大的梦想。哎呀，拍戏不就是为了出名和赚钱吗？我们家百涵呢，都可以给你的呀。哎，宁宁，宁宁。宁宁，怎么了？那边快开始了，咱们过去吧。走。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参加这场家宴。其实大家都知道我的目的，就是向大家介绍一个人，我未来的儿媳唐宁。我今天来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为了跟百涵解除婚约。宁宁啊，这种玩笑你不能乱开的。阿姨，我没开玩笑，我不可能退出演艺圈，更不可能为了和任何人结婚去做家庭主妇。你这个丫头怎么不知好歹呢？我让你退出演艺圈也不都是为了你好吗？宁宁，解除婚约不正如你所愿吗？我不同意。我们不要再互相浪费时间折磨对方了。你放开我，你干嘛？为什么？你不是喜欢我吗？喜欢了。撒谎！走开！陆念，陆念，我好想你啊！你为什么总这样对我？是我哪里做的还不够好吗？You are my only。 百涵，曾经离别都不是你我所愿，既然我重活一世，一定要改变我的命运，只为跟你更好的在一起。等我，再等等我。你又要像上次一样不辞而别吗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唐宁，救护车！救护车！唐宁凭什么这么好命？你要成为我的绊脚石，那可就怪不得我了。辛苦几位老师，摄像开机，来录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傅青言，你去死吧！道歉老师，怎么是把针拔了？唐宁，怎么回事啊？道具，
救护车！叫救护车！救护车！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监控调出来了吗？都调出来了。查出来了吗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最关键的一部分都找不到了。监控视频缺失一段，和我前世跟叶安飞见面那天一样，这一定不是巧合。你要干嘛？白寒，我要去找叶燕飞，你陪我一起。不行，你还有伤呢。之前是跟陆念有关。燕飞，你在咖啡里做了手脚。唐宁，我看你是疯了吧，你是不是有被害妄想症啊？拿去验一验啊。是不是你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了？你有什么证据是我做的？我装了监控。惊喜吗？意外吗？哎，你明明知道那里面有东西，你还喝？丫头，你没事吧？唐宁，你，我看你敢。我不喝，怎么有证据证明他想要害我？你怎么这么傻呀？他可不只是想要害我，你的心上人陆毅也是他害死的。你说什么？这次你可要保护好我了。唐宁，你先送他去医院，我和这个叶小姐还有一些账要算。他说的那些都是真的，陆念最后一天晚上见的人也是你。白总，你误会了，陆念是我的姐姐，我怎么会害她呢？我现在就拿着杯子去检验。等我拿到了所有证据，你们这些害陆念的人一个都跑不了。告诉你是谁。我是唐宁啊。你喝多了。我和我们从前期筹备到拍摄上映历时2年，本片演员制作人员阵容强大，唐宁演技更是达到影后级别。用唐宁的话说，我不是白天鹅，只是白天鹅的仰慕者。通过此片致敬已故影后陆念。白寒，人都已经死了，你把自己喝得人不人鬼不鬼，你值得吗？如果我能为他多做些什么，不该这样结局，也许他就不会死。可是死去的人已经回不来了。唐宁，告诉我，告诉你是谁。有的时候，你特别的熟悉。我是唐宁啊，你喝多了。你是陆念，你这是疯了！你放开我！我跟他在冰冷的墓里。这一次我一定不会再放弃你。你为什么总是不承认？你放开我！为什么总是躲着我？你是陆念，我的陆念。你放开我！这么讨厌我，我先走。白总，唐小姐被一辆陌生车辆带走了，恐怕会有危险。她不会有事的。贱人，我怎么会沦落到东土西唐的下场？傅展鹏，是你！你放开我！哟，唐小姐，认识我？干什么？我也想知道我想干什么。要不是因为你这贱人，我
我怎么会沦落到东躲西藏的下场？喂，唐晋。百寒，我联系不上唐宁，他是不是还在你那儿呢？他，你说话呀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他是不是遇到什么危险了？他不会有事的，我很快就能找到他。百寒，我告诉你，要是丫头少一根汗毛，我他妈跟你没完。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他安然无恙地送到你面前。把他放开。啊，白子来了。聊聊说。现在可以聊了吧？条件很简单，拿一亿来换人，再准备一辆车，我还有个好身份，要不然人家去画铁跑。你把他放了，换我。真吃惊。喂，准备一张一亿的支票，然后迅速开过来一辆车，快。你提的要求我已经都安排好了，车马上就会开过来，不信你可以自己看看。站住，往后退，往后退，退，别怕。不怕，从现在起不会再重蹈覆辙。别怕，你他妈的跟我玩阴的。不用怕，从现在起不会再重蹈覆辙了。丫头，你没事吧？哥，我没事了。傅展鹏就交给你们了。叶姐姐，你没想到吧？我就是陆念。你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陆念，白陆念。唐宁，你没事吧？听说你被傅展鹏绑架了，我们都担心死了。我没事，傅展鹏已经落网了，并且已经供出叶言飞他们两个人谋害陆念的事。林浩宇，谢谢你。谢我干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做。要说谢呀，我应该谢谢你才是，不然陆念这个事儿，我会自责一辈子。陆念有你这样的朋友真好。你迟钝，差不多让你决定，这个世界不过如此。陆念有你这样的朋友真好。你也是我好朋友啊，以后有事可别忘了我啊。我怎么会放弃抱你这个影帝的大腿呢？等着，我会成为影后的。那我可要拭目以待了。你怎么来这儿了？这是我和最爱的人来过的地方，也是我们分开的地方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你生日那天我去见你。找我干嘛？我就在你家楼下。我不知道用什么身份来面对你。你的迟到差点让我觉得这个世界不过如此。铭刻着处处都是你身影。
唐宁可真厉害，听说近几年还给扶摇影视挣了几十个亿呢。是啊，还和影帝林浩宇俩人搭档了三部戏，步步都是顶流。是啊是啊，现在人家国际奖项都拿到手软了。女人就该像唐宁这样，这才是人生赢家。真女神，比陆念还厉害。